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闯关四海。金门又发生了沉船事件这是一条大陆的渔船在这个休渔期结束之后呢，据说当时有5万多条船同时出港可能就因为这样子产生了碰撞，然后因此沉没。管碧玲说他们在接到大陆的通报之后立刻展开协寻搜救的工作。管碧玲这次主动出击应该是被上一次这个214金门恶意断船事件吓到了，所以赶快出来表功。今天就这个问题，我们来请教刘万昌刘老师。刘老师你好。哎，是的，这个金门和厦门这个海域，现在似乎真是进入了一个多事之秋这个我们可以看到，从这个年初的214这个金门的渔船，这个有2个渔民罹难以来到现在真是事情不断的发生。那么现在澎湖的这个船长呢，也还没有回到家里边去其中的船员是在中线已经放了。那么这一次管碧玲主动来说这个事情当然我们是非常非常可以理解的因为实际上这个从214现在这个事情我们看到大陆方面的口径，现在这个事情其实还没有完管碧玲对这个事情他也怕承担责任。那么现在像谢老师想说的，他从新的事情企图能够做好，把这个事情圆过去，不然他未来这几年他这个位置也真是很难做。因为实际上我们知道这个海面上的鱼市的这个出现的问题呢是经常会发生的。那么这次大陆的渔船被不明的渔船撞到，而且呢最令人痛心的是还是有渔民这个罹难了，又是有一个大陆的渔民这个离世了所以这个东西呢就使到人家只要你有人死了人总是一件大事情就都很难交代。那么我们在香港看他现在这个新闻报道里边说，这个渔船是被不明的渔船相撞。那么不明的渔船，那么可能性一个方面有可能是大陆自己的渔船因为我们知道是这个开渔了就是经过了3个月的这个休渔期现在重新开始了，所以整个这个厦门方面的渔船5万多条一直出海。那么在这个行进中是否也发生了自己的碰撞应该也是有这种可能性的。那么另外一个可能就是台湾方面的渔船，那么开渔了，台湾方面的渔船当然也可以有这个行动。那么这个发生了这个碰撞也是有可能的。那么最关键的问题是否会有一些故意的这个来巡视的这样的情况出现。如果这个没有这样的事情，那么我相信呢这个事件呢就是按照一般的事件去处理就完了。那么最关键的问题现在是两岸的官方的渠道甚至半官方渠道都不通畅，未来如何去处理这件事情。那么我们记得上次这个谢老师给我们提出了一个这个当事人对当事人的这样模式。那么我们相信未来在这个正常的轨道不通的情况下，可能也就只能采取当事人对当事人的这种模式去处理了。其实这次应该是这个所谓的不明船只主要是因为发生的时间太早，在凌晨4点多天呢还没有亮，所以说这搞不清楚到底是谁撞的。不过按照这个以前的这个说法就是因为船一次太多出港，所以产生了互相碰撞那这一次呢，相信大陆也是同样的，因为大陆国台办发言人朱凤也说他们依循这个两岸的管道请台湾方面呢也帮忙找一下失踪的渔民。所以说这次可以说大陆方面呢也是初步排除是台湾的船只造货这个可能就是因为天色太暗，然后很多船挤在一起，然后碰撞导致。好的，今天非常谢谢刘老师。谢谢谢老师。